首歌之前呢，有些人心里的话想要跟大家说，是啊，我们是一个非常热爱高雄的乐团啊，是啊，因为高雄呢，在我们心目中啊，就是台湾的 California， 对啊，四季如春啊 ，Song， 对啊，对，然后每次来这边呢，对，衣服呢就只要准备短裤就好 ，Song， yeah， 对，然后呢，对啊，然后我们真的是非常喜欢，哎，我们也算是非常常来的，对啊，已经连续好几年跨年呢都在高雄度过，然后我真的很喜欢大家这边，大家真的是非常的轻松啊，对啊，听表演的，刚才看得出来，大家每个人都非常轻松，非常自在，不会呢看表演呢，有时候呢，其实呢太严肃是不太好的这件事情，然后呢，对，然后今天很开心可以再来高雄表演给大家看，对，然后呢，后天呢、后天那个我们在那个艺大有个活动呢、也会在那边表演，那大家可以上网去搜寻一下活动，我们下午3点开始，那明天呢，因为明天没事，但因为后天呢我们要在高雄表演，所以我们明天呢就会高雄一日游，对，然后大家呢可以上万福军方 Facebook 告诉我们高雄呢一日游呢到底该去哪呢，对，好，他再去跟我们讲，对，因为我们明天呢，对，明天就要去在高雄玩，对对对，请大家跟我们讲，对，然后呢我们呢会看大家的那个留言，然后想一个路线这样子，然后呢贴照片在上面，告诉大家我们明天在哪里，对对对，好，那接下来我们唱接最后一首歌，同样的，对，每次唱最后一首歌以前呢，都想跟大家隆重的跟你们说，祝你们有一个美好的一天，我们是旺福还有小旺福，耶、yeah!这首歌是小旺福的歌，这首歌叫《飞向你，飞向我》。